算时间老去，就算无关心意，慢慢靠近，调整呼吸，像鱼儿游到水里去。我要时间都留给我，云的安静，风的调皮，和你看年华日夜交替。我要时间，你留给我。这是我和嘉诚的初吻，就在与他相识的第一个冬天。那天是我们的定情之日。嘉诚果然还是回清明了。干杯！新年快乐哈！新年快乐！来吃菜。谢谢妈。你也尝尝。小姐吃菜。谢谢妈妈。多吃啊！就因为你喜欢吃零食啊？你看我妈买了多少？你还说小简呢？其实啊，是小姐叫我上午去买的。嘉诚啊，妈，小金在我们家习惯不习惯？今天晚上我看他饭菜都没吃几口。爸妈，你们别操心这些了。他呀，平时是这样，总是说自己在减肥。嘉诚啊，你和小金的事是怎么考虑的？打算今年结婚吗？所以，我才想听听你们两个的意见。你知道的，嘉诚，爸爸妈妈从来不干涉你的事情。可是，小金有点让我们担心，她在家里是千金大小姐，这以后结婚在一起生活，你受得了受不了啊？事事都得迁就她。妈，你放心吧，小静她的确有一些小脾气，可是没有大毛病。那你们在家里打算住几天？我看她带了一箱子衣服，鞋子就有5双，能穿得过来吗？不是妈妈观念老，我们就是有点担心，她跟你不是一路人。你说将来结婚在一起，这生活习惯一致不一致，性格是不是合拍，都很重要。小金的爸爸是院长，对你的工作未来都会有帮助。但是婚姻大事，你还是得慎重，毕竟以后要生活一辈子的，彼此合适才是第一位的。工作很重要，婚姻家庭也很重要。好了，爸妈你们就放心吧。我跟小静在一起，也不是因为宋院长，我们两个磨合磨合就好了。好，那就好。那，这个是爸爸妈妈准备的，回头你送给小静，也算是一份薄礼。记住，不管你做什么决定，爸爸妈妈都是支持你的。关键时刻，
想说话，连个倾诉的人都没有。俏俏，师姐，新年好啊！那我先走了，有事儿你们慢慢聊，有空电话联系。再见。小姐，你听我解释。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你用得着跟我解释吗？你先别生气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那是怎样？好，你想解释，那解释吧，我听着。你别告诉我你是想用接吻来跟陈子松分手啊？是，我承认，我是和陈子松复合了。你们有分手过吗？我现在都严重怀疑，你打心眼里根本就没有想要跟他分手。我真的跟他提分手了，但是他不同意。你不知道我给他打了多少电话，发了多少短信。今天是大年30，他留下自己的家人跑来见我。我本来是不想见他的，可是他说见不到我就不走，所以你就心软了？你就认为他真的非常爱你，爱你爱到根本就不能失去你，是吗？小姐，我努力了，我真的努力想忘掉他，可是我发现我做不到。我爱他。可是你知不知道，你现在这种行为，就是在飞蛾扑火，是在明知故犯。没错，我决定了，就算飞蛾扑火，我也愿意。但你知道在未来，陈子松他是怎么伤害你的吗？你知道他伤你有多深？不要再说你知道什么了。如果伤害，那就伤害吧，又如何呢？不能因为你知道结果就不要过程了吧？难道你让我强压自己的感情，自己骗自己说我不爱他吗？你觉得我对程子松是一种执念，那你对叶嘉诚又何尝不是一种执念啊？不能因为你在未来和叶嘉诚相爱，你就认为叶嘉诚和宋小晶不合适，就理所应当的认为叶嘉诚爱你是一种必然。你用结果去推导过程，那才是对感情的大错特错。赖俏的话，一下子把我击中了。也许他是对的，我太傻了。我跨越了时间，便惯性的认为，叶嘉诚是应该爱我的，是必须爱我的。我选择忽略，甚至不愿意承认他现在爱的是其他人。是我错了，我这是在自欺欺人。我越这样一厢情愿，嘉诚越不可能爱上我。不能因为你知道结果就不要过程了吧？你用结果去推导过程，那才是对感情的大错特错。赖俏说的对，每个人的人生和成长都需要过程，过程很珍贵，无论是快乐的还是痛苦的。我没有权利去剥夺嘉诚的人生过程，让他一步迈到10年后成为我的爱人。嘉诚，上天对我是厚爱的，因为他给了我又一次去爱你的机会。我要参与你的过去，重新认识过去的你。不管此刻你是否爱我，我都会在你身边静静等待，等你爱上我的那天再次到来。小姐，进来。哎呀，今天起得早嘛，都收拾妥当啦。来，好了让妈妈看看。
怎么样？我们家小姐就是漂亮。当然了，第一天上班，我一定要给大家留下好印象。是的，第一天上班要全力以赴。妈妈今天呢自己会去找孙医生的，有什么问题妈妈第一时间给你打电话，行不行？来，加油！易总出去工作还没有回来，你先跟我了解一下公司的情况。坐。总的来说呢，跟着易总工作，最重要的有3点：第一，不该问的问题不要问；第二，不该听的对话不要听；第三，不该好奇的事情不要好奇；最后，我附送你一句：保持适度的愚蠢。我说了这么多，你要不要拿笔记下来啊？易总说话向来只有一遍 ，So am I。我都记下了，在这儿呢。OK， 重复一遍。1，不该问的问题不要问；2，不该听的对话不要听；3，不该好奇的事情不要好奇。最后附送你一点，保持适度的愚蠢。对了，还想请问一下，易总平时有没有什么生活习惯？比方说，爱喝什么样的咖啡，爱吃什么样的东西？休息的时候有没有什么习惯？有没有什么必须要准备的东西？请您都要事无巨细的告诉我。看不出来啊，怪不得易总点名要你啊，记忆力还不错。行，咖啡的事情呢，待会儿去下面我教你。啊，对了，这盒39是给你的啊，公司体恤员工，最近天气不好，容易感冒。谢谢。如果再次相遇，我会用尽力气，慢慢靠近，调整呼吸，像鱼儿游到水里去。我要时间都留给我。既然真的是家常，没有眼花，也没有幻觉，老天又把家常送到了我面前，这就叫天注定的缘分吧。师姐，师姐，你能不能先放开我？你挂着我的脖子好疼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两位，易总好。玩的很奔放吗？你们认识？看来你在易贸的熟人还真不少。你也来易贸工作了吗？哎，你不是设计院的吗？嘉诚是我邀请来为格兰城中央配套设施做设计的。易总，如果没事的话，我先走了。这不是意味着，以后我可以和嘉诚一起工作了吗？于佩，想我了吗 ，My dear fiance？ 下来说话吗？你怎么就不问问我，怎么突然就回来了？你不是一向都这样吗？我是因为想你才回来的。这个理由我还是第一次听说。干嘛？你就一点都不想我？切！说一个想字会死啊，又不是让你真的想。再说了，
想我的人多了去了，我爸妈想我呀，易老爷想我呀。我看你舅舅也挺想我的，就你不想我。他想你才怪。我在伦敦的时候遇见他，他说你为了收拾他的烂摊子，简直是拼了命啊，还说什么带回来一个英国设计师回来帮你，救你于水火。你信吗？当然相信了，为什么不相信？才怪！工作有那么有意思吗你啊？困在办公室这种地方多无聊。我一向都是个工作狂，陪你的时间肯定没有工作的时间多。我不需要你陪我，你忙你的，我有我自己的事儿。行，说点正经事儿。你这次回来的真实目的是什么？你终于对我的事儿感兴趣了啊？这回又是为了第几任男朋友？不愧是我未来的老公啊，果然了解我。玩归玩，别玩出事儿来，回头让你爸妈知道了，不好收场。有你这个 fiance 帮我保驾护航，我才不怕呢。不过易老爷听说我回来好像设了宴，还要请我爸妈。那肯定是为了催我们的婚事。这不早晚的事儿吗？有什么好着急的？我倒没有他们想的那么着急。佩哥哥，你就让我再自由一段时间，你高兴就好。deal。好啦，反正呢，我这次来你也没有时间陪我，那你就把张凯借我用一下。哎，不行，我最近的不，我近几年的安排都是由他负责的。再说了，你上次折腾他折腾的还不够吗？我不管，那你就给我安排别人。师姐，哎，干什么呀？嘿，干什么呀？哎，什么事儿？神神秘秘的。哎，怎么了？来了个女人来找易佩啊！不，用“来”这个词不准确，是飞到易佩身上的一个女人。飞到易总身上？笑啥？我们赵大小姐回来了。谁？这个世界上能飞到易总身上的人，不会有第二个。赵文文。赵文文。哎呀，易总未婚妻。哎，不对啊，这名字怎么那么耳熟啊？这名字耳熟，应该很正常吧？他们两个虽然没有对外宣布，不过八卦消息已经传遍了，早2年他们就订婚了。不然你以为咱们公司怎么会进军地产行业？进军地产？难道是他？在未来，赖乔是易贸总经办的员工。他那时候跟我说过，易佩有个未婚妻叫赵文文。之前我跟你说的那个疯女人，赵文文，你还记得吗？易佩的未婚妻。对，之前易佩啊，把我给她当丫鬟用，把我累得半死，我还每天跟你抱怨来着，你还记得吗？怎么啦？他又为难你了吗？他没办法再为难我了，可惜。
死了？怎么回事啊？听说是滑雪事故，摔死的。哎，想什么呢，师姐？上班时间当我面发呆是不是？我想起来了。你想起什么想起来了？易总让你去的办公室。哦，好。倒杯咖啡，无糖无奶。进。易总。你坐，我跟你说几句话。你很希望和叶嘉诚一起工作，真的可以吗？请叶嘉诚来设计格兰城的中央配套，他是最适合不过的。而且我对格兰城的项目都非常了解了，我可以对接叶嘉诚的工作。为什么他最合适？因为他是我未来心目中的贝聿铭。你跟他很熟？熟到不能再熟了。他是我的师哥。你很喜欢他？这也能看出来吗？你觉得呢？好吧，格兰城这个项目你确实很熟悉，交给你对接，应该是最合适不过了。所以易总，您的意思是，我可以来对接叶嘉诚的工作，对吗？耶！谢谢易总，您简直就是我回来之后的蓝胖子。不过，你要同时做好另外一份工作。啊？你好，赵小姐。赵小姐。我进来了。你好，赵小姐。坐吧。你就是易佩新招的女特助啊？是的，是易总让我来陪你。你跟他工作多久了？我怎么之前没有见过你啊？我也是才来不久。如果易佩让你来陪我，顺道监视我的话，那你现在就可以滚回去了。你跟他说你完成不了这个任务。赵小姐，易总只是让我来陪你，他没有说要我监视你。你以为陪我很容易吗？那我应该怎么做呢？少了，多点儿，再多点儿，给我干什么呀？这是你给你自己倒的。怎么，你不是说要好好陪我吗？连一杯酒都不敢喝，你怎么陪我啊？哎，你这人怎么那么容易激呀？我让你喝你就喝啊？毛巾拿过来，把浴袍给我。哦。
打开啊。哦，对了，你叫什么名字来着？我叫时简，时间的时，简单的简。既然佩哥哥让你来陪我，那在这段时间里，我就是你唯一的 boss， 你就只能听我的，明白吗？当然。以后我们去什么地方，见什么人，说什么话，只有你知我知，绝对不能有第三方知道，明白吗？但是有什么问题？我的意思是，我们需要统一好口径。那当然，具体怎么说我会告诉你的。小佩这孩子真不错。是啊，外公外婆、爸爸妈妈，回来了。实在不好意思，路上耽搁了点时间，迟到了。我这时差都没倒过来呢，好困啊。快坐，快坐。谢谢。文文，什么场合呀？当着长辈的面，收敛一点。谢谢啊。时间给跳的好看吗？哎，外公怎么还不开饭？好饿呀！饿了，那开始吧。好，来。文文在英国待着开心吗？这高中就过去了，开心不开心的说不上。国外是好啊，可是这好山好水，好无聊啊。如果觉得无聊呢，回到国内吧，让小佩多陪陪你。不用，他就是个工作狂，不用他陪。那这样吧，我们等到春暖花开，选一个好日子，把他们的婚礼给办了。亲家觉得怎么样啊？老爷子，我跟你说啊，我确确实实舍不得我这个女儿，但是我这个女婿，我非常的满意。看他们两个吧，今年什么时候办，你们两个自己挑，好不好？佩哥哥，你说呢？我都听你的。我没意见，你说了算。外婆、外公、爸爸妈妈的意思呢，自然是希望咱们赶紧把事儿给办了。但是呢，我又怕耽误他工作。佩哥哥一向是以事业为主的，对吧？一茂地产除了格兰城这个项目，其他的都刚刚起步，确实是需要一些时间打开局面。对呀，我也需要有我自己的事业，我还想做潮牌呢。佩哥哥会支持我的，对吧？100%支持你。来，咱们家文文什么时候想做生意了？爸，能不能不要这么老土啊？我这叫做艺术。艺术。再说了，佩哥哥对工作那么拼，我要是游手好闲的，那多不好啊。外公是吧？到时候你应该不喜欢我当年的孙媳妇儿了。文文，不管你怎么做，外公都会喜欢你的。能多享受一些恋爱的时光，当然是好的。但是一佩啊，我知道你很忙，阿姨呢还是想拜托你，能够多抽出一点时间来陪陪文文。这毕竟不能总是小别胜新婚吧。当然，你们有自己的计划，那就按你们自己的想法自己安排吧。好。你们两个呀，婚前相互了解对方固然重要，但是最关键的是要彼此之间尊重和真诚。爸，我们怎么不尊重彼此了？我们可真诚了。佩哥哥比我还真诚，是不是？来，干杯！
你怎么来了？哎，你先别站起来。易总让我来对接你这边的工作，所以你这儿工作还顺利吗？你看呢？其实你不用在意查尔斯那边，因为他毕竟是个老外，他根本不了解我们这里的生活环境和所有的需求。你只要按照自己的想法去设计就好了。查尔斯是英国很棒的建筑设计师，我其实还蛮想知道他的设计理念的。没问题，我可以帮你去窃取商业机密。不好吧？没关系。他的名片，我要想知道，自己打给他就好了。谢谢。嗯。那我先赶设计了，随便坐。那我就不打扰你了。不过我还有一个小小的请求，就是你的那个电话把我的电话号码屏蔽了，我没有办法打电话给你联络到你。反正我们现在都已经是普通的工作关系，所以可以把那个设置给取消吗？OK， 我已经可以听到了。我先回公司，我们再联系，拜拜。这个，谢谢。点这么多呀？请稍等。哎呀，我好久都没有吃日餐了，这些我都想尝一下。哦，好。你看一下这个地址，你认识吗？朝夕剧院，我知道这在哪儿。好，那待会儿吃完饭你就带我去一下。那要不然我去帮你查一下，今天有什么戏可以看？不用，你带我去就行了，其他的不用做。好。还有，还有，不管你带我去做了什么，见了什么人，跟我说过一些什么话，只有你知我知，这个世界上不会有第三个人知道。记忆力不错啊。剑，开动！这也太难吃了吧！你不是说这家店是最好的吗？是很有名啊，你点的这些东西都好几百块钱呢。哎，你觉不觉得这些菜看上去挺好吃的，怎么吃到嘴里那么恶心啊？这家餐厅的菜太奇怪了。要不然下次我带你去吃西餐吧。中国有好吃的西餐吗？当然啊。还凑合。Jane，我就吃这个了，其他的你都吃了吧。啊？没事吧，文文？都怪你，带我来的是什么破餐厅啊，害得我肠胃炎都犯了。和餐厅有关系吗？不好意思啊，我真的不知道你有肠胃炎。早知道这样的话，我就应该带你去喝汤或者喝粥的。李亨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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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李亨利！易总，你来看一下这里。你看一下。这条长廊，它的透顶采光其实非常重要。阳光从这一面，所以说从我们这边是这个角度打入里面。
刚好照射在镜面半透明的一面玻璃上，折射在地面的水池里，再加上旁边墙壁还有这一带的岩壁绿化，营造出了一种非常湿润的雨林感。南方的天气有一半都是雨天。这个我早就考虑到了。您再看这个，南方雨大，一直是持续性雨水天气。可是不管再大的雨，这7条管道对于雨水来说是绰绰有余了。与其将雨水沿壁引离地下，不如把它做成必经路上的一道彩虹。我在彩虹路边等你。大家可以这么说，如果以后要相约放松的话，就可以说我在彩虹路边等你。快过来吃饭吧，都8点了。吃完再继续。易总，你要喝什么？把茶给我加满了。好。哎，你怎么不问嘉诚喝什么呀？咖啡加1块方糖，对吗？对。哎呀，叶先生，石简好像很了解你嘛。我也不知道，有时候觉得他好像什么都知道，有时候觉得他又什么都不知道的样子。那他认识宋小晶吗？认识啊。哦，他知道你有女朋友。他当然知道我有女朋友，他先认识小晶，再认识的我。没事没事，他以前也有一个男朋友。是吗？现在呢？被甩了呗。谁被甩了？我被甩了，我被甩了。听说你有个男朋友？早就已经分手了，你不要在意啊。看你们谈工作谈得这么辛苦，来，多吃点牛肉。嘉诚。哟，宋小姐。易总您好。你怎么来了？我们刚吃完饭，现在准备聊设计。不会太早的。啊，我妈说她炖了燕窝，叫我接你回去喝一点。我爸说刚好你来了，跟你好好的聊一聊。那要是这样的话，要不我告诉他们别等你了。哎，别，既然宋院长在等你，今天我们就到这儿吧。回头我看你的模型效果。也好。有什么事情找石简，要想见我，让他来安排。行了，再见。再见。师姐，喝水。师姐，你是怎么能够来艺贸上班的呢？我刚来工作没几天，来了之后才知道，原来师哥和易总有合作。这么巧啊？这不会是你计划好的吧？你想多了，师姐，这个计划我真做不了。小静，你不是说了吗？宋教授在家等我们，别让他等太久了。走吧。好。为什么不告诉我石简在艺贸上班？我觉得没有必要特意提起。我不是不相信你，我是没有理由相信其他人。这样下去我怎么能够踏实呢？这个石简只要一天阴魂不散在你身边，我就会时时刻刻想起他的风言风语。嘉诚，要不格兰城的项目，我让爸爸交给其他人做吧。